龙涎香薰机。那我就有网友推荐就是这个加湿器，那我就上淘宝去找看看，就是说有没有就是我喜欢的啊。后来我就看到这个其实我觉得它蛮可爱的，它是龙眼火山的形状。那我们现在就来开箱给大家看，可以再按。这个是火山模式，这个转钮呢，就是你可以看你要大一点的水雾还是小一点的水雾，就是可以转小一点，它就会按一下就是变蓝色，然后再按一下呢，它就是蓝色跟火山色互换。我觉得蛮适合，就是你放在那个一般客厅的时候，这水母很可爱。其实我蛮喜欢水母模式的。然后你加精油下去就会香香的，整个空间就会变成香香的味道。